这个就要倒皮了吧？还有倒皮。啊，直播间很多哥姐姐打的情况都可以用啊，这是外用涂抹的。小陈直播间不方便说功效，只能大概的跟大家说一下。小梅在看我，应该不会爆吧？还要拿杆子捅一下。我给你多点多哈。看到没有？很多哥姐姐已经下过单，因为我这个不是带了1次2次，真的是带了2年了。去年修房子的时候带到了今年，所以说它如果是没效果，我早就不带了。啊，市面上那么多的产品，为什么非要带它？我的选择性会很多，所以说肯定是主播自己用的好用，啊，我们自己一家人都在用，用的好用才会给大家带。昨晚用了，还在用，挺好的，用了有点火辣辣的。怎么一打混凝土就开始下雨嘞？身上穿的这么膨胀啊？木方不是说敲木方。敲木方。我先去看一下啊，我先去看一下。哎，那边的山能看到啊。这个雨应该下不大，这个雨是从我们后面来的，啊，这个雨。穿的像北极企鹅一样，大热天的还穿羽绒服，那是空调服哥。老虎告知什么？你就像这样啊，本来很晴，下雨天了啊，天气很晴朗的时候，它快变天了，你身体像天气预报一样很准时的。还是我被弄了。啊，视频发出来了是吧？因为那天小梅拍了视频的啊，小梅被洋辣子叮了，那天是拍的视频的啊，看到了吧？就是弄的脖子上全都是。哦，那脖子上才吓人。对。当时用老虎膏赶紧抹1个多小时就好了。天气变天，你的身体就很不得劲儿，可以用。然后你看手机看久了，你起来的时候脖子不得劲儿可以用。你坐久了起来的时候，你腰啊不得劲儿的时候可以用。蹲久了你腿脚不得劲儿可以用。然后那天还发现了个小梅被洋辣子被虫叮了之后，它是可以用的。你看到没有？小梅那天被洋辣子叮了，耳朵都红了，看到没有？耳朵都红了。我们是拍了视频的。啊，被洋辣子看到没有，哥姐们？看到吗？都变成这样。后来肿了很大。这个时候我回去换衣服去了，然后肿了很大，看到没有？我耳朵都变成这样子了。哦，你看到没有？耳朵都变成这样子了，是吧？其实视频里面他看的没那么清楚，其实实际中我的耳朵都肿了。但是用了老虎膏，大概1个多小时就好了，下午还正在那个的啊。我们换个别的呗，时间够长了。哥姐们，大家一直说我们没有换过别的啊，最后5单大家拍完就拍完了，直接下啊，最后5单。来，所有哥姐们，大家是不是说我们一直就带这几款老品啊？我们当然有其他的新品呢。最近发现一个啊，是的，很多粉丝想吃我们四川的火锅底料啊，小梅还想给大家看一看，很多粉丝想吃我们四川的火锅底料。今天小陈给大家带来了一款我们四川的火锅底料，采用的是重庆的辣椒牛油，可以拿来做炒菜，也可以做火锅，给大家做了那种麻酱块的那种独立包装，非常的方便啊。今天我们给大家放成福利品啊，不要跑啊！来给大家看，现在还在直播间的就有啊，没在直播间的就拿不到这个福利品了。你拿一些放我包里面。随时就可以给他拿的。我这个万能背包。现在直播间你看一个都没走啊。重庆火锅底料好，当然我们带东西都是要选好品质。来，所有哥姐们，就是这一款火锅底料，看到没有？小的啊，就是刚好一顿的时候可以。老火锅底料，而且是老火锅底料，很多粉丝想吃我们四川火锅底料啊。今天小陈给大家带来了，你这一个火锅底料，来走这边哈。你这一个火锅底料是不是可以拿来炒一顿菜也可以了？可以啊，还有什么红烧鸭子呀都行啊。而且啊，哥姐们，这一个火锅底料你在线下买是不是啊？比如说10块钱一个，肯定要的吧？或者咱们最便宜，咱们最便宜都是4、5块、6块了。5块钱一个嘛。对。你在线下买5块钱一个嘛。咱们今天给大家放福利，来给大家1个，再给大家加1个，2个，再给大家加1个，3个，3个，再给大家加1个，4个，再给大家加1个，5个，再给大家加1个，6个，
个，再给大家加， 7、再加， 8、再加， 9，拿不下了，老公，再加，拿不下啦，拿不下了也加， 10，整整10克，大家听好价格就行了啊！所有哥姐们，10个火锅底料来准备啊，福利品我就不多讲了，14块8，到手10个，直接上，单量不多，先抢先得。是的。10个，家人们，你看这么多，而且是小包的。如果是大包的吗？我们还不好盛饭，对吧？但是小的就不一样，小小的。一个一盒，一盒一个。对的，炒一个菜就是一个。14块8，10个，所有哥姐们。吃不了那么辣的，我们就炒2份菜就差不多了。对，所有哥姐们啊，一个是50克啊，10个到手1斤。对的。啊，一个是50克，10个到手1斤啊，所有哥姐们。啊，福利品咱就不多讲，抢到就有，抢不到就没了。是的，直接去拍就行了，这是福利品，这个是我老公他们那边的，四川那边的特产啊。哇，这个雨下的是真。我们一到柱子它就开始。一到柱子，啊，一到柱子，真的是就开始下雨。那今天是不会下雨了。啊，对，又开始下雨了。对，所有哥姐们，你想想这个火锅底料啊，咱们拿来炒菜的时候放一点，是不是？它很香，炒菜的时候放一点。咱们平时或家里想吃顿小火锅的时候放一个，可以的啊。特别是你有时候喜欢吃辣的，炒菜呀都可以放，什么烧那个鸭子呀。这个是重庆的辣椒牛油啊。是的。可以做炒菜，也可以做火锅。给大家做了这个麻酱块的独立包装，非常的方便啊。咱们平时出去旅游的时候，是不是带个几块出去，是不是？去那个出游的时候，在外面弄那个，对吧？那不就美滋滋的。来，所有哥姐们。刚才是不是没有抢到的？还在填地址，还没有抢到，是不是？好多哥姐们没有抢到。我说了，单量真不多，这样品牌方再给我200单，刚才大家没抢到，我都拿不完了，太多了。给我200单吧，再给我200单，好吧？真的10包那家嘛。大家没抢到，真没抢到。我等一下，品牌方回复我啊。等一下，品牌好，200单，直接给大家上，再给了200单，啊，200单啊。只有200单啊，没抢到就真没抢到，整整10个老火锅底料，采用的是辣椒牛油重庆火锅底料，啊，所有哥姐们，地道的重庆味儿啊，看到没有？地道的重庆味儿，所有哥姐们，大家平时炒菜的时候放，是不是炒菜很香？是的。啊，其实我们有时候啊，在家里面炒菜的时候，真可以放点火锅底料。对，特别是有些人喜欢吃辣的哦，像我们家阿花呀，她每天都是煮面，都是要放这种。就很好吃。我们这边有些人他们就是没有菜吃的话，他们就拿这个来弄酱水，然后要么就拿那些东西来酱着吃，也很好吃。对，所有哥姐们啊，香。这就是为什么小陈一直带那些东西。这一款火锅底料是小陈亲自这一段时间在家里炒菜还有就是阿花吃泡面的时候呀，都是放来吃过的，很香，很好吃啊，吃出了老火锅底料的感觉，重庆风，正宗的重庆味儿。所以哥姐们，好吃香才会给大家推荐。小陈知道小陈小梅的啊，大家给大家带，也会给大家上一点福利品。对，那这个福利品所有哥姐们，大家拍到就有，拍不到就没有。是四川的都知道这个品牌啊，是四川的就知道这个品牌了，所有哥姐们，而且有没有发现啊？这个虽然咱们是福利品，有没有发现咱们这个链接是抖音旗舰店黑标旗舰店。老重庆火锅是非常好吃的啊。是的，是老重庆。老重庆火锅是非常好吃的，是四川人的，咱们其实很多人都知道这个品牌，拿来煮泡面也是非常好吃的。是的，阿花，我们家阿花就是拿来煮面啊，那些都是拿这个来煮的，真的很好吃。我们早上的时候煮面条，你抠一坨，你整一坨，整半坨放在碗里面，然后煮面条煮进去。如果是能吃辣的，我们就多放一点；不能吃辣的，我们就拿那个1/3就行了。对，就看自己能不能吃辣。大哥大姐们，重庆火锅底料好的很。对，你那边一下雨，我这边马上也下雨，服了。真的是在一个经纬度啊，秦峰哥。
报不完了，老公。这个赖乔西啊，我跟有些哥姐们说一下啊，开玩笑要有一个度啊，开玩笑要有一个度，因为有些时候骂小陈小梅，或者是有些时候跟小陈小梅开玩笑没问题，但是在商品带货的时候，是乱造谣一个商品的时候是要那个的啊，要负责任的哥。对的。是要负责任的，这不是小陈说心里面没有，小陈是就提醒一下，什么那个吃了要打标价那个，不要开这种玩笑，对，这种不能乱说啊。他因为它是一个商品，而且人家有公司，人家有商标你不能乱说。对，我是给大家找的福利品啊。福利品大家都知道啊，小陈福利品一般放福利品，小陈是不要佣金的，14块8 10个，大家知道发快递费都要多少对吧？是的，懂了吧？这老火锅的这个公司的品牌方说再给我100单，再没抢到就真没办法了，100单再没抢到就真没办法了。哎，雨停了啊！来，所有哥姐们拼手速啊！再给100单没抢到，这真没办法了。准备3、2、1，直接抢！直接最后100单。我们到手是10包2的吗？到手是10包，来，所有哥姐们给大家看一下啊，保质期是多久啊？1年。保质期是12个月啊，1年的保质期，因为它带了辣椒，带了油保质期是12个月，整整10盒，给大家14块8。福利品就是大家自己手速要快，抢到就有啊，大家都可以领一下啊，福利品都可以领一下。福利品14块8，咱们就可以到手10盒，咱们没事吃面的时候放，炒菜的时候放。14块8要吃多久了？对，咱们少点一包蚊香，给自己老婆带个10盒回去，让她炒菜的时候，早上煮面的时候放一点啊，是不是？与其说真的就1包蚊香的问题1包蚊香的问题啊，真的，你加上这个炒菜的味道是不一样的。对，特别是我们平时说想吃麻辣鱼啦，都可以的。看看干活，这还不好看啊，这边吧，我七婆这边，这七婆这边也高啊，哎呀，怎么办呢？就下来了，七婆拆开使用后保质期多久？拆开尽快使用，而且拆开的话，这一盒差不多就吃1顿。对，如果是你不喜欢吃辣的，也就两三顿吧。2顿，1盒2顿。你就这样嘛。如果是你再不能吃辣嘛，你就只能吃4顿嘛。你看，这样。看看建房子啊，我看一下啊，现在这儿都挺高的了。我七就。你看穿的，上山看一看。我怕小金姐等会儿爬不上来啊。我怕小金姐等会儿小金姐，哎，小金姐嘞，你等会儿爬得上来不？我想上山看一看。我说我想上山看一下，等会儿你爬得上来吗？我怎么爬上去？给你们表演一个飞檐走壁，大家不要眨眼睛啊！我跟你说，这个只表演一次。好幼稚。好幼稚，比你还幼稚。他每次都这样说我。还飞檐走壁啊！一下子就不见了，让你们找都找不着。来，我们先给大家炸个福利品吧，好不好？然后这个龙珠已经有很多朋友收到了，对不对？来自老挝沙耶武里省高海拔地区的百年古树龙珠，古树的黄金叶，它是整个茶山所有的黄金叶的混合。可能有朋友怕喝生茶，他怕苦怕涩，那我告诉你，黄金叶纯甜不涩的啊。然后说是福利品，就一定给大家放成福利品一样的，手速快咱们就有，手速慢就没有了。刚才这个火锅底料马上就还有几单就没了。所以我们要拼手速，真的福利品真的单量不多的。这是古树生茶，里面100年、200年、300年、500年的都有。所以说大家也知道老挝的特产茶叶就在里面。所以说它为什么成为老挝的特产和特色？因为老挝的茶叶真的传出去的名声就是好。对，特别是我们这边就是不打农药、不施肥的，让它人生态的生长起来的。
这边就是这样。来，所有哥姐们做，什么都一样。我接触过有一些大哥，他包里面会放个1颗2颗，问他多少，他也会说20-30一颗买的。对的。咱们线下就是20-30一颗买的。而且你去茶楼里面喝低于3位数出不了茶楼的，小陈哥纯古树。纯古树。来，所有哥姐们，给大家放成福利，1颗不够啊，整整给大家安排10颗。对的。然后到手10颗，然后你再拿3颗来出来先喝，你先试喝，你就看它好不好喝就完了。然后听好价格了，也就付个快递费，然后大家就可以拍回去。是的。拍回去你喝一喝，想让大家都去品这汤色尝品尝。来，所有哥姐们，准备好了啊！3、2、1，19.9块，直接给大家手速啦10颗，直接开抢。到手4颗3克，家们我们。是的，它1颗相当于不到2块钱，现场我们买瓶矿泉水到2块钱了，对不对？开瓶饮料3块5块。开一个看看，来给大家开一个看看。我看这边还是。小梅端着嘛，你来开嘛。对对对。给大家开一颗来看看啊。真的很香的。来给大家看一下啊，它是紧压的。对，压得很紧的。压得很紧的紧压茶。对，它是龙珠的黄金叶，黄金叶含有的茶氨酸含量会比较高，它的一个甜润度也会比较充足。你喝普洱茶里面1芽2叶里面带有甜度的就是黄金叶。现在我们是把甜的那一部分完全挑出来给大家去喝，所以新茶客可以去试一试，纯甜不涩；老茶客也可以试试，来自老挝就是深山老林里面的古树茶。对的。小金总今天下单的小金总送的那个茶杯嘞，茶杯啊，那个茶杯啊要分开发货的，大家可能先到手的是茶，因为那个茶杯我们厂里没有，小陈哥见到我硬要，我们临时从那个茶具厂里面要了，就是买来的，然后让他帮我们发，所以它是分开发的。生茶和熟茶有什么区别？熟茶是生茶。发酵完之后就叫熟茶。对，他们是，熟茶会比生茶多一道工艺。然后生茶适合什么人群不喝？我跟大家说啊，就是经常熬夜加班的朋友必须喝，压力比较大的朋友必须喝，包括那个不爱久坐、不爱运动的，人到中年，这个大大的啊，到处大大的，必须喝一喝它。生茶很猛，但是不能说。再来点呗。没了吗？上了多少单？说是给大家放福利嘛，让大家都尽量能抢到嘛，好吧？尽量能抢，让大家尽量能抢到。对。来，再给大家上个100单。100单是吧？100单行不行？来，所有哥姐们，再给大家上个100单。来，3、2、1，直接上。我跟哥哥姐们说要怎么冲泡，沸水冲泡啊，不要9焖9泡，就是茶叶不要放在水里面放太久，一般放5到7秒钟，你就要把它倒出来了。它是古树茶，内含物质是非常非常丰富的，然后能泡的次数的话呢，大概15次到20次不等，盖碗啊。那如果说你家不是盖碗，是别的茶具，你可以把你的茶具发给我们的客服，我们客服还有一个很详细的冲泡方法的一个方案，教着你怎么去冲。对的，所以说哥姐们。真正的福利品，大家都能感受到，19.9块，到手是10颗，而且给大家发顺丰啊，也就一个快递费用的钱。这个不是新茶啊，哥哥姐姐们，这个是2022年的老茶，然后大家都看到都带绿标的，但直播间不能说啊。这个普洱茶，昨天我看到有个粉丝他说，小陈，你们卖的那个龙珠快过期了。它没有过期啊，普洱茶的话呢，它是跟那个白的8+1一样，越放越久，越放越好喝，密封、闭关、防潮、隔异味、常温去保存就行了。哥姐姐们，10单8单的去拍啊，这是真福利品来的。真福利品啊，哥姐们是真是福利品。我看一下啊，生茶有那个啥，还是熟茶有那个啥，各有各的优点，你可以动一下看看。看修房子了，小陈。一会儿啊，所有哥姐们，我爬到山上去，啊，我先爬到山上去。你上山嘛，我带着走了。哦哟，你还爬得上山啊？上得了啊。这必须要上，就必须要到山上去才行啊！不到山上去你看不到了，现在都是高空作业了。喜欢的咱们10单8单去拍，因为真正的是福利品，19.9块到手10颗，你想想也就一个快递费用。我先爬到山上去。爬到山上去和他们平行啊，就没事了。我再爬一阶吧。